说到这种化学感觉，就再来介绍一下鱼类第二个强大的器官，那就是鱼类的嗅觉。鱼类也有鼻子，但是它的鼻子不是像我们人类一样用来闻，还用来呼吸。它的鼻子不用来呼吸，就是为了搜索、感知水里的化学反应。我们大家知道，这个狗的嗅觉比人灵敏有几十倍，而大多数鱼类的嗅觉又要比狗灵敏几十倍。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吧，鱼类通过眼睛，它看不到10米以外的危险，但是10米以外，如果要有人在游泳，他人身上散发出来的化学气味，他就能远远感知到，他决定他是靠近还是逃避。那么一旦发现食物了怎么办呢？最后吃不吃呢，还要看它的味觉。味觉器官呢是决定它的对食物的取舍的一个最终判断。鱼类的味觉也是非常灵敏的，它比人类灵敏很多很多，它的区分的味道也是特别多的，尤其是在底层鱼。同时呢，鱼类呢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器官，就是触觉器官。比如说我们鲤鱼的那个小胡须啊，鲶鱼的小胡须啊，包括鲫鱼也有小胡须，短短的，它是隐藏在皮肤底下的，你看不见那个小短胡须。鱼类的触觉主要2大器官，就是触须还有皮肤。鱼类的皮肤也同样能感知外面的温度呀、盐度呀，包括对食物的各种水流的感知都会有一点，只是没有侧线觉那么强大。你怎么在引诱它上钩的时候，主要抓住它的器官的特点。比如说我们上岸伐钓，那你大声讲话对鱼类可以影响吗？没有什么影响，因为它大部分是笼子。但是你脚步要过重，或者你讲话的时候肢体语言过多的话，那就会把鱼给吓跑了。再比如说我们中过鱼了，这个钩线上面都有鱼的血液呀、皮肤上面的痕迹，这些受伤的产生的化学的味道到水里面一定会被鱼感知到。凡是用这种钩线再继续做钓的话，它很难钓到鱼，因为鱼对这个有警觉了。就像如果我们碰到小鱼闹窝怎么办呢？你同样可以把受伤的小鱼你在窝里边抖动几下，小鱼就会散去，就会逃。但是呢，这也会呢更加呢引诱到对小鱼进行掠食类的，比如翘嘴啊过来。这就是鱼类的行为对我们做钓的时候的用处就在这地方。比如我们要是去钓这些翘嘴类的，那么我们就要让饵料晃动起来，饵料一晃动起来，这个位置一移动，产生的这种水里边的波动呢，会让它快速的翘嘴类的侧线觉感知到，而不是它的真正的颜色和味道。同时我们要钓底层鱼的时候呢，比如钓鲤鱼啊这些的，它们的嗅觉和味觉触觉特别发达的鱼类呢，那么我们就要强调我们饵料的味型了，而不是它的动态。这是我们通过了解鱼类的行为的时候，把我们的知识用在垂钓。